没有人完美，我们只有99.7。爱乐电台，台北 FM99.7，新竹 FM90.7。好戏登台，请您上座。老兵，声声婉约，百转千回，带您追溯昆曲艺术的前世今生。不只有好戏，欢迎收听台湾第一个昆曲广播节目《不只是昆曲》。本节目由建国工程文化艺术基金会赞助播出，开启人文生活美学新风貌。建国工程文化艺术基金会。各位听众朋友们，大家晚安，欢迎来到不只是昆曲。真的是有好一阵子没有在节目当中和大家见面了，大概相隔了有一年多的时间哦。那这次在这里要先跟大家预告，就是今年不只是昆曲将在每个星期天晚上的这个时段陪伴各位，我们一起再来深入的进入这个美丽的昆曲世界。那么今年的节目真的可以说是星光灿烂了，会有非常多重要的名家还有很重要的作品都要相继在节目当中跟大家见面，所以请各位听众朋友们一定要按时锁定。那么我们今天在第一集节目当中真的非常开心，特别特别邀请到，我记得这也是在我们不只是昆曲开播时候的第一集，就是请到了王安琪老师。安琪老师你好。你好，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我还记得第一集老师一讲完讲完整个昆曲的历史，好多朋友立刻打电话到电台来说昆曲原来这么好听，这么的厉害。对啊，你想我们的题目叫不只是昆曲，我想昆曲这两个字让我们听起来好像是音乐，可是其实它不只是音乐，不只是唱曲，它是文学，是舞蹈，是视觉，是整个的文化的一个结晶。所以我觉得爱乐曲这个题目取得非常好，让我们听到的时候不是说我懂昆曲的人懂戏曲的人才能够来听，事实上它就是中国文化的一个展示的面向。所以我们从这个角度切入，其实对于整个的文化，整个中国的那种风华，我觉得是可以体会的淋漓尽致了。是，我们前两天还有一些朋友大家在聊天的时候都好记得当时安琪老师跟我们介绍在宋朝时候文人们怎么样在家里头大家唱昆曲的一些情景那我想这一次我们今年其实今天会特别请安琪老师来，也是要请老师为我们特别介绍一下，因为我刚才一开场就说我们今年星光灿烂，到底是怎么个星光灿烂法？对呀，这样一提的话整个人就切换到粉丝频道。对，因为今年我们热切期待有非常非常多昆曲的大师大明星会相继来到这个节目，那么当然也就是来到台湾好期待哦。对啊，有蔡正仁老师汪世瑜老师、梁谷英老师、王之泉老师、张明荣老师、张敬贤老师，还有一位将近10年没有来过台湾的华文怡老师。哇，他们今年全部都要来台湾。对，全部都要来。真的是让人好兴奋，几乎就是我们所有听到里头最重要的名字，对都要出现在眼前了。真的是国宝级的。是大陆有个名词叫熊猫级。熊猫就是国宝。所以今年将有一只只大熊猫。要来跟大家一起共度礼拜天的晚上。好期待好期待啊。对。所以今天特别要请安琪老师为我们介绍这些星光灿烂的大熊猫级的。
我想首先我们要提华文怡老师，是因为华老师太久没有来了，可是华老师对台湾的昆剧，对整个昆剧在当代的发展是有关键性的影响，所以我们一定要从华老师开始介绍。是，他真的是一位传奇的人物，奇女子，奇女子。原来他是上海昆剧团的团长，同时也是牡丹亭杜丽娘的不二人选。我们想到杜丽娘读汤显祖，哇，看到他的那一场春梦，我们脑海中泛起的就是华文怡的眼神。哦，我记得当年就是在两岸都还没有开放的时候，我们是不能够看大陆的录影带的，可是大家都想尽办法呢，就偷渡大陆的录影带来看。那么其中就有这个牡丹亭，就是华文怡跟岳美缇老师的牡丹亭。那个可能是1985或1986在上海演的。哎呀，各位可以想象那个录影带画面之模糊，因为当时是非法的，所以他道路的，所以他传到台湾来的时候已经可能经过日本或是经过香港，已经转拷了不知道几百次，画面可能还会晃动，是不是？会晃动，然后一条一条的，非常模糊，而且有点歪歪的。可是，在那么一个模糊的画面里面，华文怡的那个灵贵之气，她有华贵之气，又有灵秀之气，这是最难的。有的人光有华贵，光有华贵的时候，很容易流于俗。那么你光有灵气的时候，可能派头又不够大。华文怡有一股灵贵之气，她你在模糊的画面中，他的那个灵贵之气跟他的眼神是扑面而来的，就是画面再模糊也挡不住他的那个穿透力。那个眼神，尤其在唱游园，唱到那牡丹虽好，他春归怎占得先，哇，那时候他半弯下身来，用扇子啊左右一摇，然后好像看到了牡丹花，又好像看到了自己。牡丹是花中之王，可是等到牡丹开的时候已经到了夏天了，那时候已经春已归去，百花凋零，所以就好像我杜丽娘如同花中之王，可是等到我的生命之美绽放的时候已经时不我与了。哎呀，所以那个很复杂的情感，我觉得这个情感我们光读汤显祖的文词其实还不是很能够完全体会，可是华文怡的眼神，她看到牡丹的时候又惊讶又疼惜而又感叹一切恐怕都迟了，恐怕他开的时候真的是众芳无悔，落花流水春去也，而就如同他的生命一样。所以我就记得当时在那个凌乱模糊的画面里面，可是他的眼神就抓住了我们，那时候就狠狠记住华文怡这三个字。哇，他的名字也好好听哦，涟漪，涟漪的漪，华文怡，好像天生就是闺门旦的名字哈。那么后来这个是在大概1985或1986的录影带，后来在1988年他非常非常传奇的在上昆到美国演出的时候，他带着整个上海昆剧团到美国演出的时候，他没有回去，就是所谓的跳机事件。所谓跳机事件，那是一个非常传奇，非常震惊。那么当时是非常震惊，而且有点恐怖，有点肃杀，因为当时是64的之后嘛。可是今天隔了这么久之后回想，就是更增加了华文怡老师的传奇性。我想我们不去谈他为什么在那个时候选择了做这样一件事，而是我们站在一个戏迷的角度，当时大家都在想，哎呀，难道我们就再也没有办法在舞台上看到这样的杜丽娘了吗？后来我们又搜集到了，就是她没有跳级之前，跟蔡振仁老师跟整个上昆到日本去演《长生殿》的录影带。哇，看着那个当年的华文怡，我那时候心里就想，
她的杨贵妃也真是一股灵贵之气啊，天哪，真的是盛开的牡丹。所以我心里想，哎呀，难道从此就再也看不到了吗？难道真的是此曲只因天上有哈，人间难得几回闻了吗？只有模糊的录影带。对呀，只有模糊录影带。所以那时候心里好感伤，没有想到1992年底他翩然来台。因为1992年之前台湾几乎没有看过什么真正的昆剧，职业的昆剧，我们只有就是业余的票房啊，曲友们会演得很好，可是终究不是职业的。虽然后来在两岸开放解严以后，陆续有一些大陆的昆曲名家来台，可是那个时候都还是个别来台，没有做盛大的演出。而1992年是国家剧院邀请华文怡从美国翩然抵台，唱了一晚上的牡丹亭。哇，我觉得1992年的十月是我们都应该记得的一个日子，因为它造成了什么影响呢？它让昆剧在台湾复苏，这个叫异地复苏，换了一个地方复苏，因为台湾没有昆剧的基础，对，可是大陆有，可是在大陆始终没有这么红过。然而牡丹亭、华文怡、杜丽娘1992年来到台湾，让台湾一下子掀起一股昆曲热，对，所以昆曲在台湾是换了一个地方异地复苏。哦，我觉得这个意义太重大了。是，而为什么会这样，真的我想长生殿的一句词，金风玉露一相逢，胜却人间无数。哎呀，真的是台湾的文化气韵跟昆曲的文化的气韵，两个东西一拍即合，由华文怡当媒介。所以华文怡在1992年的那一场牡丹亭，我想大家都忘不了。那么我们看到他在惊梦的最后，惊梦的最后被唤醒了，梦被惊醒了，是，然后他一下跌回现实，然后又不可能相信说现实中就是我一个人，所以最后春香扶着他，他唱了那个尾声曲，有心情那梦儿还去不远，唱到远的时候，他整个的眼神，那个凄幻迷离的眼神，当年我们在录影带里看的眼神，那么凄幻迷离的眼神就来到了我们的国家剧院，而他的眼神又把我们从国家剧院的当下好像带到了一个虚实交界的边境。因为杜丽娘又一边唱着有心情那梦儿还去不远，一边呢她又跌回她的梦境，然后她抬起头来看了一下天上的云彩，好像又回到梦中的那个美好，然后她做出一个非常甜美非常羞怯的表情，美到极点，而一回头一看到春香，这才真正跌回现实，而整个人身子往下一错，哇，我觉得那一个就这个尾声的那几秒钟，哇，我就觉得真的是太美太美了。所以那天坐在国家剧院，就我们每一个人都进入了一场春梦，是华文怡带给我们的。而华文怡那时候已经50岁了，已经50岁了，1992年，我们真的是没有办法想象艺术可以再造青春，他那样50岁的杜丽娘却能够演出十几岁的杜丽娘的，对，而且演得更深刻。也就是说，如果我们16岁演16岁，青春还在我们身上，可是50岁的时候，我的青春已经不在了，而我在戏里面去流连我的青春，那么这样的一种艺术的力量是多层的，而华文怡演的实在太好了，所以92年那一场真的是让昆剧在台湾异地复苏，从此才把这个昆剧的热潮卷回上海，卷回大陆。是，我这样算起来，
23年前，然后老师历历在目，可见这个那个力量是多么的强，太强了，太强了，不是一时的冲击力，而是一直就绵绵密密的在心里面扎了根。而接下来，华文怡在1996年，他在台湾国光剧团演过一场昆曲《钗头凤》，那一场也是让我们陆游跟唐婉的故事，也是让我们如痴如醉。可是1996年之后，华文怡老师就没有来到台湾，就离开台湾到美国到大陆。那么一直到2006年，隔了十年，2006年，他在台昆洪威柱老师的邀请下，来台湾跟蔡正仁老师合体啊，在演了《长生殿》。那一次，我记得那一次演出的主题叫“风华绝代”，哇，真的是风华绝代，真的是那时候恐怕已经是六十了。华文怡老师真的风华绝代，2006而后他又不见了。到现在2015年，又是将近十年，将近十年。所以所有的戏迷曲友们，今年华文怡老师要来台湾，这是一件多重大的事情。我觉得昆曲热今年一定还会再翻上好几番，是是，而且真的十年才见得到他一次。对呀，我觉得华老师真的那个眼神呢，我想起两句诗，有一句就是张若虚的，唐代的这个张若虚的《春江花月夜》里面的一句，江流婉转绕芳甸，他讲的是那个江流好，跟那个芳草芳甸，就是这个沿着江的这条路上啊，种满了花花草草。我觉得华老师的身段，他整个人站在那里，他看起来笔直的站着，可是你会从他的额头到眉毛眉间，然后到眼角，到腮帮子，到下颚，然后到颈子，到肩，一直到脚底，那个线条无一不美，真的是好像江流婉转绕芳甸，他随便怎么站都好像他的身体就是一首诗，身体就是一幅画。那么，老师这样讲，我觉得我一定要想办法到现场去感受一下。对啊，然后还有一句是词，是宋人辛稼轩的词，叫做“转盼万花羞落”。盼是这个眼珠子，哈，就是眼珠子一转，万花羞落，所有的花都羞死了。对，我觉得华文怡的眼神就有这样的力量。去年底在北京有一场大师版的牡丹亭，华文怡老师以73岁的高龄再扮杜丽娘，很可惜我没有能够去看，可是我看到微博上面好多曲友把照片偷照，照片PO出来的偷照，对，然后我看到有一张照片就说这个女人到了70多岁，手怎么还那么美？因为那张照片是照他的手，他的手怎么还那么美？哇，我不行了，讲太多了，华文怡老师讲太多了。对，可是我觉得今年这是一件非常重要的事，真的。华文怡从一个10年，再一个9年之后，他又来台湾了。对，而且这一次哦，大家不一定要到远远的地方去看，这次他会来到我们的节目当中，来跟我们的听众朋友见面啊，真的让人非常非常的兴奋。对对对。不过，我们今天有没有机会先来欣赏一段华老师的唱段？那我们是不是就来听原来姹紫嫣红开遍，似这般都赋予断井颓垣，这一段牡丹亭的游园，这段太美了，即使各位没有看过牡丹亭，昆曲牡丹亭，也都读过白先勇老师的游园惊梦这篇小说，这个小说里面反复的引了这句原来姹紫嫣红开遍，皂罗袍，我们来听华文怡老师的《游园皂罗袍》。原来姹
我们听到这就是华文怡老师所带来的唱段《游园》。是啊，而且今年华老师来哦，好像会办一个昆曲的清唱会、哦不过这个是我不太敢说的很准、嗯、因为白先勇老师好像正在邀请正在筹划中那么、啊、好期待哦、啊、看在白老师的面子上面、啊、看这个事情是不是能够促成是，所以欢迎听众朋友就随时关注这个消息、嗯、或者可以来问这个不只是昆曲这个节目看是随时到我们的网站上面或者是到建国工程文化艺术基金会我想大家都一定可以知道最新的消息那么我们今天为大家介绍就是我们在今年当中星光闪闪第一位为各位介绍就是十年才出现一次的华文怡老师好来到这边我们稍稍休息一下欢迎您继续回到不只是昆曲我是刘佳瑜今天是我们这一年节目的第一次播出非常开心哦我们又邀请到了不只是昆曲在开播时候第一集最受大家欢迎的王安琪老师来到节目当中是刚才安琪老师为我们这样栩栩如生的把1992年华文怡老师在台湾带起这个重新就是异地复苏的昆曲带起台湾盛世这样段历史重现在大家眼前那么讲到华文怡老师一定就要提他在舞台上面的另外一半对才子佳人、啊、佳人在这里那才子、啊嗯、华老师的搭档主要有两位、嗯、一位是岳美缇老师一位蔡正仁老师很可惜哦，岳美缇老师哦，今年本来也要来的、哦、后来他的那个腰不太舒服 哦，太可惜了、嗯、因为岳老师跟华老师牡丹亭就是他们两位搭档可是华老师另外一位密切合作的搭档就是蔡正仁老师、哦、他今年也会来到台湾好那蔡老师哦，蔡老师跟岳老师两位哦，一位是蔡老师是以官声昆曲的小声分官声和金声、嗯、官是做官的意思好就是写做官的官那么也可以写成头上戴着官帽的那个官、哦、意思都是做官的意思的就是比较有派头比较有派头真的有官阶的那么另外一个小生另外一类叫金生金是毛巾的金、嗯、就是文人带着文人金文质彬彬所以岳美缇老师是以金生他的金生非常非常好是那么蔡正仁老师的官生魁首好魁首对啊那么蔡正仁老师哦他的大官生小官生的戏都非常好官声的唱法、哦、大小嗓互用而且大嗓的部分稍微多一点、哦、就是真假音都要用、嗯、那么蔡正仁老师呢他唱大官声的时候、啊、大官声都是那种遭遇到很沉重的悲苦的、哦、这样的一个就譬如像那个崇祯皇帝崇祯皇帝要去自杀的时候、到眉山 去上吊的时候自缢的时候、那个撞钟分工或者是像长生殿的唐明皇、哦、所以大官生他不是老生他年纪未必很大可是他的心境老了
所以历尽人生沧桑，历尽人生沧桑，像崇祯皇帝并不是老是、而是到那一刻国破家亡。那么唐明皇到后来虽然年纪是大了，可是更主要的是谈他的心境的沧桑。哇，蔡老师对我来讲，也是对我个人来讲，也是我看戏经历中真的是不能忘记，有留下了深深重重的刻印的，是刻印，真的是刻印，刻在心头，刻在心头的。哦，我觉得看蔡老师的戏哦，有的时候也是完全台上演的入化境，我们坐在下面也浑然忘我，真的是有这种感觉。那我特别喜欢看蔡老师有几出戏，他的唱功我们先放下不讲，我觉得他演那个有几出，一个是乔醋啊，乔装改扮的乔，他的太太假装吃醋，然后把这个先生弄得手足无措。蔡老师最会演这类的戏了。然后还有一个就是齐双慧的写状，然后跟平雪变宗那个吕蒙正跟妻子之间的戏，我最喜欢看蔡老师跟那个他戏里面的妻子两个人互相那种闺房之乐，他实在演的哇，演的入木三分。然后蔡老师自己也非常享受这种戏，他每次都讲，他说啊，我在昆曲啊，我学昆曲演了小生啊，真是幸福，因为我可以在台上公然调戏良家妇女。所以他那个调戏逗弄那个中间的疼爱，哇，真是让我们看得非常非常开心。好，这个是我喜欢看蔡老师的这个主要的一部分。可是刚刚说蔡老师对我的这个我自己的看戏跟我自己创作的一个经历上有一个重重的刻印是什么呢？就是我看他的长生殿。长生殿他演到后来杨贵妃马嵬坡已经死了之后，唐明皇一个人非常的孤单，一个人独自行在这个蜀道难这条路上，好，然后去往这个四川，好，一路剑阁文陵，而后安史之乱平了，他回到了长安，回到了往日的宫殿，没有杨贵妃的宫殿，这个宫殿空了。那么他思念杨贵妃，为杨贵妃造了一尊像，一尊塑像，然后他面对着这个塑像痛哭。然后那一刻，哇，我听那个戏，这个戏叫迎像哭像这一折，好，把他的塑像迎回来，然后他对这个像来哭。哇，我听到蔡正仁老师有一次来台湾唱这个，就是这一折迎像哭像的时候，哇，我觉得整个剧场里面弥漫了一股巨大的悲哀，那个悲哀是铺天盖地的，从剧场的每一个角落钻了出来，随着蔡老师的嗓音，随着他大官声的嗓音，也随着这个戏的编剧，就是清代的洪生，洪生为唐明皇写下了这几句唱。我当时若肯将身去抵挡，未必他直犯君王，纵然犯了又何妨，全台上道博德永成双。哎呦，我觉得我每次听到这里哦，哇，真是觉得这才叫悲剧。什么东西叫悲剧？并不是在生离死别的当下，而是在生离死别那个冲突矛盾已经过去之后，事过境迁后的痛定思痛，那才是悲剧的最高点，才是悲剧的最高兴味。这一刻唐明皇经历过了马嵬坡的死别，也经历过了国家好由江灭亡而后平了安史之乱，他又回到了往日宫殿，可是剩下他一个人，他一个人独立苍茫，侧身天地。而这一刻他在一个人面对无边的大宇宙的时候，他看到了自己，他向内凝视着，看到了自己的内心。这时候他唱出了泣血的悔愧，我当时如果我能够去抵挡，那个陈元礼未必敢冲撞我君王，纵然冲撞我又怎样，我死了又怎样，我跟你全台上还可以两成双呢。哇，这段唱的真的是
天地动容。而我当时听到这段唱的时候，我觉得好遗憾呢、啊，就是杨贵妃没有听到、哦、我们都听到了，杨贵妃没有听到。我当时坐在台下，我就觉得太遗憾了，我好想弥补这个遗憾。所以前年我自己编剧的时候，我就在国光编了一出戏叫《水袖与胭脂》。那么这个戏里面，我就让死后的杨贵妃亲耳听到唐明皇唱了这段我当时若肯江山去抵挡，未必他尘缘里敢直犯君王，纵然犯了又何妨，我和你拳台上永成双。是好令人难过的。是啊是啊啊，这是蔡正仁老师啊。今年还会来一位小生，也是多年没有来的浙昆的汪世瑜老师、汪世瑜老师也是听过这个名字、哦、名头响亮、哦、真的是好厉害的、他这个金生魁首。对，汪世瑜老师他又是在哪个部分、他是在浙昆。那么这些年呢，他来过台湾是因为白先勇老师的青春版牡丹亭，他是教学又导演、可是他自己的演唱好这些年比较少有机会，比较少了、那么所以那么今年来，或许曲友们和戏迷们可以跟他谈谈他自己的戏。好，那个汪世瑜老师啊，他的刘梦梅也是拿手的、石化教化、哇，他我觉得他非常适合演一种痴情少男。对，石化教化主要的就是一个痴这个字、对不对、那么他还有一出戏叫西园记。哎呦，西园记是可爱极了，就是一个上京赶考的书生、然后呢就经过一个人家的就门口，他就是累了就靠在人家门口这样子打了个盹，然后楼上啊那个小姐啊刚好摘花、一不小心花瓣呢落了下来，摘花花瓣落了下来就打到这个在下面睡觉打盹的这个书生汪世瑜老师、然后他醒了以后，他就开始痴想，他抬头一看那个小姐转身进去，他就想他爱上我了。他被这个丘比特的箭给射中了。对，他好可爱哦。然后整个这个戏，这个我刚刚讲的是开头、然后从这个地方开始，下面就是一连串的痴心妄想跟一连串的巧合跟错误。所以
这个巧合跟错认就是由于他的痴心、uh-huh. 哦、所以他还后来 还误以为说他喜欢的那个女子已经死掉了、uh-huh. 所以还到灵前去哭。哇，这个戏剧情曲折的不得了可是我们去看的时候我们整个是笑翻天了。我记得当时西园记在国家剧院演完了以后、uh-huh. 隔天报纸上有一篇剧评是那个声乐家金庆云老师写的、啊、哦，金老师的文笔非常好，文笔好好、啊、他的题目真好，他说昨夜国家剧院闹鬼、啊、闹鬼为什么呢，就是因为汪世瑜想象他误以为他喜欢的那个女子已经死了、啊、所以他在灵前哭啊，然后也听到一个小姐的哭声，他就以为那个小姐也被他召唤出来的鬼魂召唤出来了所以好可爱好可爱。所以汪老师我现在想起来觉得好好笑，他那个就是痴傻的模样、嗯、整个就是一个青春少年的爱情狂想记、嗯、所以这样想起来跟实话教话是一致的。对，所以他的虽然也是比尚昆的老师好像还年纪比他们好像还大几岁，到这个年龄还是能够把这种少男的这等于是宅男宅男的爱情幻想哈，把这种东西演到入木三分，而且不夸张，就并不是用夸张的方法演、嗯、是用昆曲这么秀丽这么典雅的方式来演出的。那真的是一绝一绝，所以各位等着看汪老师到这个不只是昆曲这个节目里面来、嗯、听他怎么聊、啊、对，他如何展现这种痴傻少男宅男的功力。 对，而且各位听一个七十多岁将近八十岁的老先生来如何体会少男的心情是那个他好可爱，我想起来我觉得很好玩。好，然后我们还要再回到上海昆剧团上昆的梁谷英老师、嗯啊、梁谷英老师，梁老师 我想大家都对他非常非常熟，也都对他非常非常的着迷、嗯、梁老师啊、哦，他跟上昆的另外一位老师张敬贤不一样、嗯、张敬贤老师今年也会来到这个节目，不只是昆曲这个节目所以我们这个节目今年真的是星光闪闪，是他们两位就很不一样、嗯、好，张敬贤老师的气质非常正，所以我觉得他很适合唱昆曲里的正旦，好、哦，就是像窦娥啊、哦、或是赵五娘这类的戏、哦、正气引人、哎、对对对啊所以然后嗓音以唱为主啊，嗓音也是非常正，可是我们也别以为张敬贤老师只会这个正气凛然的样子、啊、只会感天动地诉苦不，他不止如此，他正旦好，他的闺门旦也相当好、哦、而且我觉得他越演越媚，越演越娇媚、哦、就是二十年前看张敬贤老师的时候还觉得他好像比较接近正，比较适合正旦、嗯、可是后来这年纪越长他反而娇媚之气我觉得越来越来越自然越来越好，像我们看他的战花魁、嗯、卖油郎独占花魁女，他跟岳美缇老师一起演的，哇，那个花魁这个妓女晚上喝醉了，喝醉以后吐，结果吐在那个卖油郎的身上，然后等他酒醉醒来以后，哇，看到这么一个好人，哇，这样子在照顾他，他的感动跟那个媚态，哎呦，我觉得哦，跟他唱窦娥，感天动地窦娥冤，就是完全不一样了。所以张敬贤老师的唱功跟他的表演，哇，都是他在节目里面可以好好的谈的。嗯、而我刚刚本来是要讲梁谷英老师，是，就是梁老师跟张敬贤老师的这个表演跟气质都很不一样。梁老师啊，梁谷英老师啊，有一股野艳之气，哇，所以他的那个色调是非常绮丽的。哎呀，我觉得这样的一种表演法真是能够勾人呢、啊。那头一回他来台湾，也就是1992年，华文怡老师来了之后整个上海昆剧团也在同时，也在92年底也来台湾演出了。嗯、那么这个梁谷英老师的《小尼姑》跟《小和尚》的《下山》，好，还有一个就是《活捉》，哇，这两个戏哦，阎喜娇活捉张文远，好，其实是
情勾张文远，是，而且我觉得那一台他们在国父纪念馆演的，我们都是到今天印象都深刻，因为国父纪念馆那个台是居高临下，是斜的，是，所以看俯瞰俯瞰。俯瞰那个阎锡焦鬼魂，所以梁谷英老师的那个鬼部魂部啊，我们俯瞰的时候特别清楚，可是俯瞰的时候演员也就无所逃于天地之间，就是你的那个脚步魂部如果走得不够细碎，那观众就看到你的脚了，那就不算最好的功夫。可是如果那个台如果不是俯瞰的舞台，如果观众是坐下面往上看的话、其实看不到演员的脚、因为那个台口那边会稍微高遮住一点。那么如果你步子稍微大一点，观众是看不见的。可是在国父纪念馆、你哪一步脚步要是走得不够细不够碎，观众全部都看到了，2000个观众全看到。可是梁谷英老师没有让我们看到一点点破绽，分明是一个人在走路，可是结果却像阿飘、真的是阿飘真的阿飘演得太好了。可是他的活捉、让我们感动而喜欢的不仅是他的功夫好，不仅是魂部的功夫好、而是他的野艳。一个鬼耶、鬼还那么野艳，为什么呢？因为他是来干嘛的呢？他是被阎锡焦是宋江的这个金屋藏娇了的、结果他被宋江杀 了、被宋江杀了以后，他不去找宋江报仇，他却来找张文远，找他的他私通的那个情夫张文远、是干嘛呢？他是来表达说，我这么爱你，我现在死了，我在阴曹孤单难耐，相思难耐，所以我的鬼魂要回来找你，把你勾到阴曹地府，跟我偕老黄泉。好恐怖哦！可是梁老师演的那个是恐怖中有那个美跟媚，然后这个张文远吓坏了，结果那个梁谷英演的就说，来你看看我比生前的容貌如何。哇，他还特别原来的黑衣服换了一套大红的，你来看看我比生前的容貌如何。哇，结果张文远都忘记了他是鬼。哇，所以这个戏演到，所以这又叫情勾，好，用情把它勾过来。结果两人就开始回忆我们是怎么认识的。哦，从当时我们怎么认识的、是那天我口渴，我跟你借一杯茶，从借茶相识。哦，两个人就进入相思的回忆，然后在相思的回忆中，这个张文远一步一步的那个从人的脸变成鬼的脸啊。哦，现场现场变脸、然后就是一个鬼把他勾，不是把他掐死、而是就把他的魂勾了过来。哇、好恐怖哦，可是也好美好美、听起来好像特效，好莱坞特效。有特殊的功夫在里面，可是主要的是一个情、所以我们看到这是一段不健康的爱情，不正常的出轨的爱情，可是他们却把它演得这么美，所以梁谷英老师厉害呀。所以梁老师在台湾的粉丝非常非常多、据我所知，不是据我所知，我有一个学生我教过的学生就是这样迷梁老师，迷到我们都叫他梁粉梁粉都叫他梁粉。然后他迷到什么地步呢？他在这个研究所毕业以后找工作，就找到上海去、就去追随梁谷英老师。对对对，他在上海做工程师，然后主要的原因是看戏方便啊，好可爱的凉粉哦！是，好，这是梁谷英老师会来到这个不只是昆曲的节目哈、然后上昆的还有两位武戏非常好的老师，一位武丑张明荣老师和武旦王之全老师，他们两个人的搭档合作，我想大家都看过。
党马，他们的党马精彩极了啊！那么他们两位今年都会来，不只是昆曲的节目，也都会在台湾停留一阵子。好，那么可能是一些教学的工作。好，所以曲友们也都可以掌握这个机会，跟梁老师和张老师联系。他们两位的武戏好的不得了。那个王之泉老师哦，哇，他在台上，尤其他的扈家庄、扈三娘，就像一朵展翅凤凰。一丈青，一丈青如同展翅凤凰一般。他那个一丈青有这个翎子嘛，那个雉尾在头上，他的翎子弓美到美到，就是我们都知道绦翎、双绦翎这些都非常漂亮，而他自己有一个抖那个翎子，他会用这样子手在这边扶着那个翎子，让那个翎子整个抖起来，真的是凤凰展翅。天哪！然后他美哦，绝技啊！而且那个不是说我在耍特技，而是我整个一丈青就是这么美，这么美哈。那么张明荣老师跟王之泉老师的搭配，张明荣老师厉害哦，他不仅武戏好，他拿手的那个十千道甲是可以翻四张半桌子下来的。倒翻四张半，超过一层楼，超过一层楼这么高，对呀，对呀、啊啊哦，而且不是说蹦咚就跳下来，它挂在四张半，就是四张桌子上面一张椅子，它能够倒挂在椅子上，左汗水右汗水，然后做很多绝技，然后再倒翻下来，而且它不仅武戏好哦，它也会。丑里面也有演女的的、哦、所以张明荣老师还开演那个丑里面 女性角色对他那个女性角色、哦、譬如说那个赵五娘蔡伯杰的妈、哦、那个就是怀疑媳妇吃好东西其实媳妇是在吃糠、哦、然后后来他一看到、哦、原来你是把咽不下去的糠你自己吃而让我们吃米、哦、他后来就羞愧哦。然后你吃得难道我就吃不得吗就抓过糠来吃结果噎死了哇一下子翻倒在地上哇就是又有功夫又有戏然后就男女通通都可以的、哦、好厉害哦那去年他跟梁谷英老师来演一个吃素点香就不是吃素菜那个吃素哈、嗯、是吃吃的素我的苦吃素、哦、吃吃的素对吃素点香那个里面那个梁谷英老师演一个假装的疯假装疯子而张明荣演瞎子这个瞎子一个疯子配一个瞎 一个瞎子这瞎子不叫诸葛亮叫诸葛暗出来一念我就乐坏了好喜欢张老师哦好好所以这几位老师好他们都会我再重复一遍华文怡蔡正仁汪世瑜梁谷英王之泉张明荣张敬贤这么多位上昆跟浙昆的老师今年会来上不只是昆曲这个节目对对哇所以今年、哦、大家非常的有耳福、哦啊、几乎你在所有的这个文献啊本子里或者是录影带里头看到最重要的这些角色对你都可以在我们的节目当中跟他们聊天很可惜这个纪振华老师这次没有来、哦、就是我们很希望说哎，过一阵子他说不定如果有机会能来的话、一定要把他邀到节目里面来是是好所以我们今天真的非常谢谢婉安琪老师、哦、让我们看到这些老师们他们的功力在哪里好期待、啊、是然后我们也会在节目里头陆陆续续的来为您介绍那么不只是昆曲真的在昆曲的世界里不是只有昆曲其实我们看到的就像老师您说的是包括了文化艺术文学、嗯、等等舞蹈对 啊非常多服装什么都在里面对 啊对所以这么美的一个世界、嗯、请大家跟我们一块来欣赏今天真的非常谢谢王安琪老师为我们带来的介绍哎呀好谢谢也祝各位听众朋友们身体健康我们下星期天同一时间再会。赏心乐事，不只是昆曲，给您精致美好的艺术盛宴。本节目由建国工程文化艺术基金会赞助播出，开启人文生活美学新风貌。建国工程文化艺术基金会。